男朋友想给我买衣服，没事就挑一样，非常认真的再给我挑选。你喜欢这个还是这个？我都不喜欢。你试试嘛。我懒得试。那我帮你试。你别说，穿他身上还挺合身的。下一件。贵妇出街了。那这件呢？还摆上 pose 了。这你又不喜欢？甜美公主风。这件呢？还害羞上了。还可以，下一件。还不满意呀？最后一件呢？再试不行不买。还挑出脾气来了。怎么回事？还挺合身。你真的是在给我挑衣服吗？我记得这是女装店呀。这件可以吗？给我挑的。来，就这件吧。走。啊？我能穿吗？这非常爽快的买单。谢谢老哥，虽然我穿不怎么好看，但是你这份心我收下啦。我说要给你穿了吗？我让你帮我拿着而已。你不是给我挑的吗？我严重怀疑他是来给自己买衣服。所以我的呢？你带我来女装店买衣服，结果给自己买上了。